大家好，我是陈琛。熟悉我的朋友都知道，我是一个老车爱好者。近2年呢，由于短视频的兴起，好多朋友通过短视频喜欢，甚至已经拥有了属于自己的经典老车。但是咱们这些老宝贝儿呢，因为上了岁数，而且大多数的情况下都是这种长期停放的一个状态。现在正逢寒冬时节，气温骤降，让朋友们为这些老家伙操碎了心。很多朋友们想要为咱们这些爱车做点什么，但又束手无策。我们平时保养这些车啊，一直都是用的这一套 WD-40防冻除异响套装，一瓶是这个 WD-40的专效型锡质润滑剂。还有一瓶就是大家都很熟知的这个 WD-40多用途产品。你像这个套装，真的特别适用于这种天气寒冷的冬季使用。WD-40啊，它是一个70年的老品牌，他们家的这些产品几乎是这些工程师，还有像我们这些老车玩家的万金油。像大家所熟知的航空航天 F1。MotoGP、达喀尔，甚至环塔拉力赛，你像这些顶尖的赛事，它都是专属的养护品牌。在一些车队的 P 房里，经常能看到它的一个身影。经历如此多严苛的检验，可以说在日常的养护中，卡了锈了就用 WD-40。马上就要过年了，朋友们，咱们都想过年开着自己的爱车出去溜溜。今天咱们车库这些所有的车全部已经换完油水了，然后剩下的我们自己动手给我们的这些爱车做个养护，让他们成为冬日里街头上最靓的仔。咱们这些老车的配件因为不好购买，所以做好平时的一些日常养护还是很重要的。这个锡质润滑剂对于皮带能够有效的延缓老化，消除皮带的异响。把它喷涂的这个门窗胶条、橡胶、塑料件等部位，可以有效的软化橡胶形成一层薄膜，其保持的时间是同类产品的5倍，且耐气温-73度到230度都能做到持久润滑。玩老车啊，最重要的还是细节。你像现在很多老车还是这种传统的机械式的拉线节气门，时间久了难免会老化。小蓝罐简单一喷，可以快速的松懈这些生锈的机件，消除卡滞，恢复油门线性，提升引擎响应速度。这个小蓝罐的用途啊，官方已经开发出来2000多种。你像我们车上的一些很多小问题，都可以用它来解决。你像门锁、铰链，还有生锈的螺栓等部位，都可以放心喷涂。但凡是金属，就能做到防锈、除湿、润滑。特别是在冬天里 ，WD-40它的这个优异的除湿防冻性能，可以广泛的应用于任何隐藏式门把手的这种防冻。在我们日常生活中，汽车上能用到的地方真的还有太多了。卡了锈了就用 WD-40。冬季用车养车还得备上一套 WD-40汽车防冻除异响套装。搜索 WD-40，前往官方旗舰店直播间下单享优惠。一瓶多用途产品保养金属，一瓶细致润滑剂消除异响。冬季养车有手就行。